大家好，我是恒生，关注恒生健康瓜客。爱吃南瓜的你啊，一定要注意，这个南瓜它究竟有什么样的营养价值？这个南瓜有四类人群啊，一定要少吃。那首先，我们啊聊一聊南瓜究竟有什么样的营养价值。首先呢，第一个呢就是南瓜对于啊保护心脏有一定的作用。南瓜里面呢，它是含有这种丰富的钾离子，还有镁离子的。那南瓜籽里面也有一种化学物质叫做植物固醇，那这种物质呢，对于降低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在一定程度上能够减少这个坏的胆固醇，那么对于降低患心脏病的风险呢，是有一定的相关性的。所以呢，每天呢可以吃一把南瓜籽，而南瓜呢也属于这种高钾低钠的这种蔬菜，对于控制血压也是有一定的作用。好，那接下来聊第二个方面的作用，就是多吃南瓜对保护视力也是有一定的作用。那南瓜里面呢，还有丰富的这种贝塔胡萝卜素，贝塔胡萝卜素呢，就像这种天然的这种眼药水，而这个贝塔胡萝卜素呢，在人体内是可以转化成对视力健康是有帮助的这种维生素 A 从而呢来去辅助的保持这个眼角膜的这种润滑还有透明度对于促进我们眼睛的这种健康是有一定的作用。所以维生素 A 可以预防这种夜盲症、干眼症，那么这一个南瓜对于预防这些疾病也是有一定的作用。那我们每一天呢，可以吃200克左右的这个南瓜就可以了。那第三个方面就是南瓜对于养胃也是有一定的作用。因为呢，这个南瓜它里面呢还有这种果胶可以保护这种胃肠道的这种黏膜，从而呢减少这种因为其他的一些粗糙的一些食物对胃的这种刺激。所以呢，这个南瓜里面的这些物质还可以这种保护我们的胃黏膜。另外呢，它还能促进这个胆汁的分泌，来去促进这种胃肠的蠕动，从而呢帮助消化食物，适合这种消化不良的人群。在很早的一些中医古籍里面，其实也有记载这个南瓜的作用，比如说《滇南本草》还有《本草纲目》，其实都有记载这个南瓜它是性温味甘入脾胃经，那表示这个南瓜可以补脾益气，能够健胃消食。所以说，对于养胃它是有一定的作用。那不过呢，前提呢就是说，这个南瓜一定要炖熟，一定要炖软煮熟，那这样子养胃的效果才会好。那么第四个方面呢，就是南瓜对于控制体重有一定帮助。那我们知道，吃高热量的食物，那肯定是很容易长胖的。但是250克的南瓜里面有3克的纤维，它的热量只有50千卡。所以南瓜里面的这个膳食纤维含量比较高，而且热量又比较低，那这样子呢，其实是非常容易帮助人们去控制体重的对于想减肥的人用它来代替这个部分的主食从而达到这种辅助减肥的效果。那么第五个方面就是对于改善皮肤有一定的作用。有研究证实南瓜当中的这个贝塔胡萝卜素有一定的美容的作用，那么它呢是有助于抗衰老和减少皱纹的这种产生，所以说南瓜对于美容有一定的作用。那第六个方面就是说南瓜它对于安眠也是有一定的功效。南瓜子还有这种血清素，那血清素呢又有助于褪黑素的这种产生，那么这种褪黑素呢，它是可以帮助我们促进睡眠的，从而呢去改善我们睡眠的质量。而且呢，南瓜里面还有丰富的这种维生素 B6 那维生素 B6 缺乏的话，也是容易导致这个失眠的。所以说，南瓜对于睡眠的改善还是有一定的帮助的。那第七个方面就是多吃南瓜，对于减少癌症的发生率可能会有一定的作用。那根据美国国家癌症研究所研究发现南瓜它里面含有这种抗氧化剂贝塔胡萝卜素，还有南瓜多糖，它能够帮助
抗击这个自由基。那么这些物质对于降低癌症的风险呢，可能会有一定的帮助。南瓜呢，虽然营养价值丰富，但是呢，也不是所有人都适合的。那么下面有四类人群一定要少吃或者不吃。那第一类人群就是南瓜过敏的人群。南瓜并不是说常见的一种过敏源但是呢，有一小部分人他对南瓜确实有这种过敏的情况，吃了南瓜容易皮肤瘙痒出现这种头晕目眩严重的还会恶心呕吐如果你发现有这些不舒服的感觉要赶紧停止吃这一个南瓜，那最好去医院检查一下，看是否有南瓜引起的这种过敏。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这种体内胃热、体内比较热的这种人群不适合吃南瓜，因为南瓜它本身是性温的，属于一种温热性质的一个食物。那如果吃得多了，那容易助长体内的这种湿热。那么日常生活当中，如果是一个人体质热的，比如说口干口苦的想喝水的整个人比较怕热的，那么这个南瓜就不要吃太多。那么第三个呢，就是糖尿病的人群最好要少吃南瓜，因为南瓜的升糖指数大概是75那么这样子是属于一种高升糖指数的食物，那它的一个升糖的速度可以说是比较快的。但是南瓜的这个血糖负荷值，100克的南瓜的血糖负荷值是2到11之间它的升糖的幅度不会说特别明显。不会影响非常的大，但是呢，总体来讲，这个糖尿病的人群还是需要少吃南瓜。那最好吃的时候呢，来去用它来代替一部分的米饭或者馒头的量比如说一个人如果是吃了100克的南瓜，那可以减少15克的主食这样子那才不会导致这个血糖飙升所以呢，我们建议糖尿病的人群，糖友们还是不建议吃南瓜如果吃也要减少主食的一个量才行。那么还有一种类型的人群，他不建议吃南瓜，就是这种腹泻的人群，因为南瓜里面的包含这个膳食纤维，那么很多时候它在一定程度上能够帮助缓解便秘。但本身就有腹泻的人群，拉肚子的常年拉肚子，那么这一部分人群呢，还是建议少吃南瓜。好的，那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如果大家觉得视频有帮助呢，欢迎收藏、评论、转发。好的，关注维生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